你看馒头，眼巴巴的看着我呀，知道我们今天要出去是不是啊？啊，是不是啊？你看，就一直对我形影不离的，我走哪他走哪，盯着。这两个好像没什么在这里晒太阳。馒头太精了，他知道我们今天要出去。你看今天天气多好啊，阳光灿烂，不冷不热呀。今天是周末，我们准备去海边玩一下，去看看我外甥女她那个海景的那个酒店啊民宿，又装修了几套出来，今天去看一看她的装修。我在说要不要带只狗狗去，女儿说不要带，但是馒头你看那眼神儿。他很渴望跟我们去，哎呦，小可爱哟！我看眼睛里露出的那个泪光啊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他就很渴望去。好吧，好吧，今天带你去啊，带馒头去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哎呦，高兴了，哎呀，听得懂哦。好，今天带馒头去海边玩啊，宝贝儿啊，哎呦，惊死了。好了好了，带馒头去啊，小可爱。这两个你看，这俩表情，上次带了卷卷去。知道了吧？这次带馒头去啊，才才和卷卷在家跟姐姐乖，在家啊。下次带才才去，好吧？你看才才在认真的听呢。才才下次带你去啊，这次带馒头，上次带了卷卷了，一次带一个。哎呦，你看你看，馒头惊得要死，他知道我答应带他去了。好了，你们在家跟姐姐乖啊，我们一会儿就回来了，就下午去玩一下，好吧？带3个太累了。知道了吧？你们在家有姐姐陪你们。你看馒头已经准备出发了，他知道啊，来讨好老爸啦。哎呀，知道要带馒头今天。你看现在脸上露出了笑容，哎呀，哎呀，笑死我了。好，走吧。哎呦，好了好了，我们出发喽！哎呀，宝贝儿，高兴的。你们2个在家乖啊，姐姐在家，知道了吧？啊，今天带馒头去，下次带才才。啊，我们出发喽！你看小馒头好开心呀！哎呀，到处看。今天馒头幸福了啊，是不是啊？馒头是原居民，以前家里只有他一个的时候，我们还带他到处去旅游。馒头还去过好几个地方，是不是啊？省外游都去过。现在有3个带着不方便了。今天我们带馒头去玩啊！哎呀，好开心啊！前方即将经过贵州海丰虹桥，前方也请注意。我们现在到巽寮湾喽，这里是那个巽寮镇啊，这个旅游景区，这个小镇啊，吃喝玩乐都很方便的。它就是喝早茶的地方。对，我们每次来都在这一家喝早茶。石餐堡饭店。石餐堡，给他做广告啊！马上就到酒店了，你看这里吃饭很方便，两边都是餐厅。你看馒头到了很开心哎。我们到喽！你看，3月的广东春暖花开，今天天气真好，很暖和，有这个20度现在外面啊。你看那个就是顺寮镇，我们刚才就是路过的地方啊。这里是一个红树林的一个这个海湾啊，那边是大海，这边是那个河道。它是那个海水和这个河水啊交汇的地方，所以你看这个中间这一片全是红树，这个红树上面有很多的鸟啊，白鹭啊，在这里，因为这下面有很多很多的鱼。那边就是大海啊，现在上去看看他们的房子。我们今天车停在地上的，没停地下，顺便给大家拍一下这个海，你看，真舒服，看到大海。它这个酒店就在这个海的这个前面，离沙滩特别近，就是这个啊。看这下面就是沙滩。
走吧，我们先上去看看房子，他们在上面。下午再到沙滩来走走。菜馒头好开心呀、一路小跑，激动的不行哎！到海边来玩喽。这个是酒店大堂。这个酒店曾经房间卖1000多、2000多一个晚上，那时候是房子是新装修的嘛，现在已经10多年了。就是很多房子装修10多年，很旧了。电梯上楼，门要关了。在哪边？啊。到了。哎呀，你们在装修啊？对，这边在忙着弄呢，还没弄好。哎呀，你看。他们小两口可能干了。哎呦，你看这个装修的风格很漂亮哦。这也是海景的吧？嗯，自己在弄呢，细节还没完全搞好啊。哦，这个是6楼的，你看，哇，这个感觉离海更近一些。嗯，看花园远景，你看，真不错。我们来看看这间是装修好的是吧？对，新装修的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间已经搞好了。这是一个小厨房，你看，这个是洗手间，灯，你看，洗手间，你看什么设施都有。这边是冲凉的，对，很通风啊。晨悦新居，这就是他们的民宿啊！你看，新装修，这个是衣柜，房间，哇，有点那种法式浪漫的，啊，搞得还挺漂亮的，啊，这个墙的颜色很温馨，我也喜欢。啊，暖色调，啊，这个电视柜也好看，啊，不占位置啊。很高级，看上去这里还有一个台子，放东西方便，电视，一个桌子，喝茶呀、吃饭都可以。这是床，2张床，这个床是1.5米哦，1.5米和1.2米，我感觉2个都差不多大哎。那个大一些。哦，那个大。啊，这个大一点。哦，那这个家庭都够住了呀。是的。哦，一个1.5米的床，一个1.2米的床，哇，你看好漂亮哎，自己贴的。啊，好有风格啊，是吧？啊，那种法式浪漫风格，你看，好温馨啊。这个是沙发，还带一个小茶几，哇，不错不错，真漂亮。这个是新装修的，又一套新装修的海景房，窗帘。阳台有个椅子，摇椅，啊，这里还有晒衣服的，这里一个大浴缸，浴缸还有一次性的那个泡澡袋儿，可以铺上来，这样就不怕别人用过啊。细节做的还挺好，海景你看，哇，这个我感觉更接近海，跟隔壁那一套一样啊。对，隔壁那一套还没完全装修好。这个晚上就没那么黑，还有一点夜景。哎，对，远景嘛，它有灯光。这个景观好。啊，我觉得挺好。正海景的话，晚上是比较黑。对，正海景的话，它没有灯光，大海就是黑的嘛。像这个的话，还有远景，这个我感觉眼睛看着视觉更舒服一点啊。有蓝有绿。嗯，有蓝有绿，啊，真不错。这个是一个晚上是多少钱？现在？现在200多。现在才200多哦。哇，这个季节来真好，因为天气已经暖和了嘛。不冷，可以就是脚可以在海里面走走沙滩啊，踏踏浪啊。沙滩上游泳的。啊，都有人游泳了。2个小朋友。游泳，我觉得现在水还是稍微凉一点啊。小孩子太厉害。但是可以就是光脚踏浪啊，你看那个人就在踏浪了已经，是不是？这个季节来真好，才200多，下个月就贵了。对，下个月稍微贵点，5月份。5月份可能更贵一些喽，真不错哎。
很好很好。你看，外甥女两公婆自己到这边来创业，很能干啊。现在又搜的海景房，你看这房子住着多舒服啊！一个晚上200多，真是超值，新装修的。像这个酒店的话，它很多房子就像我刚才说的一样，10多年了，装修很旧很旧了，很旧的住着就不舒服啊。像这种新装修的住着多舒服啊！一个晚上200多，来海边度假还是很舒服的哦。最主要它这个酒店面积也比较大，有50多平米，你看2个大一点的床，还有沙发、餐桌都可以摆得下。有时间的话来住个几天啊，来玩个几天也是超划算的，很舒适，看海景。哎呀，馒头在这看海景啦，坐在阳台上真舒服。我现在再来看一下这套湾景，这套是之前人家都是月租的这套房，这里有一个小冰箱、电饭锅，你看配套，这边是厨房，可以煮饭的。这个橱柜里面你看还有碗啊、锅呀，配得很齐全啊，是之前冬天的时候人家来旅居住1、2个月的。这洗手间，你看洗手间还有洗衣机。哇，真不错！这边是冲凉的，这个是衣柜，你看，这个是整个房间，电视柜、电视、床，这个床也是一个大一个小，1.5米，那个是1.2米。哇，这间房我第一次来看，装修风格也是很温馨啊，你看。也是欧式的啊，很漂亮哎。这个的话是湾景房，你看这里也有餐桌，还有一个小沙发。这个就是看海湾的，这也有大鱼缸。哇，这个很漂亮，也能看到海呀，海湾，你看，真漂亮。这个的话，你看现在3月份，一个晚上才134，住一晚上。这么漂亮的房间，新装修的，3月份啊，住一个晚上才134，下个月可能就稍微贵一点点，4月份。像现在如果来住半个月的话，才1000块钱，就住到3月底啊，半个月啊，住半个月才1000块钱，真不错哎，好漂亮，好温馨，新装修的这种真的是不错。在海边来玩一玩，度假。像刚才我们看的那个海景房，就是要200多一点，比这个贵100块钱。这个也可以看到海，我觉得哦，海湾房真好看。我们来沙滩喽，来沙滩散步哎，这会儿还挺热的嘞。你看这里的沙子又细又白，你看沙滩就在楼下，这就酒店啊。馒头回来，过来，哎，宝贝儿，馒头今天可开心。这个季节完全可以踏浪了，可以光着脚踏浪。你看好多人光着脚踏浪啊。好多渔船在这里。